的尾巴是白色的。错。不得分，声速比光速快。错。得分，快速地找到其中的一枚熟鸡蛋。熟蛋。三份都要一样哦。哦，你这样的话，有的人喝的水多，有的人喝的水少。好紧张啊！不能算分数，加起来谁的分数高，谁就能够赢得这个游戏。9分、1分、0分。哇！9分。普洱市位于我国云南省的西南部，这里冬无严寒，夏无酷暑，拥有着丰富的动植物资源。享有绿海明珠的美誉，这里是普洱茶的重要产地之一，也曾是茶马古道的重要驿站。本期智力快车就来到了这座中国茶城普洱。校际大比拼的主赛场选在了普洱市思茅第一小学，优美的校园环境，活泼可爱的同学，紧张布置的比赛场地，让大家对即将开始的比赛充满了期待。普洱市思茅第一小学是一所历史悠久的百年名校，也是一所民族特色浓厚的学校。学校里每一位同学都会吹奏民族乐器葫芦丝，伴着优美的旋律，欢快的节奏，同学们精神焕发，朝气蓬勃，形成了一道亮丽的风景。普洱市思茅第四小学以普洱茶文化和地方民族文化为核心，开展教育实验，编写了茶读本、走进石壶和咖啡时光三本教材，让同学们在浓厚的文化氛围中学习，形成了科普校园的特色。好，大家好，欢迎来到智力快车，我是陈怡。今天呢，我们的智力快车来到了美丽的云南普洱，我们在这里呢进行校际大比拼。那么今天我们比赛的东道主就是我们云南普洱市思茅第一小学同学们。百年名校，魅力一校，人人出彩，个个精彩。同时呢，还有我们普洱市思茅第四小学的同学们。比赛呢有四所学校，其他两所学校呢是思茅市第二小学和第七小学，同学们也同样欢迎大家。魅力二校，飞比寻常，雏雁展翅，放飞梦想，耶！阳光新校，共同寻常，放飞梦想，扬帆起航。先来认识一下今天参赛的选手，我们让客场先来，好不好？来。四小的同学，你们先来。大家好，我是思茅第四小学4年级2班的学生，我叫孙楚涵。我的爱好广泛，喜欢葫芦丝、唱歌、跳舞、芭舞，希望大家能和我做个朋友，谢谢。来，郭星辰。大家好，我叫郭星辰，今年10岁，是思茅第四小学4年级学生。爸爸妈妈给我起这个名字是希望我心想事成。我的兴趣爱好很广泛，练跆拳道、唱歌、看书、看电影都是我的最爱。我的理想是当一枚宇航员，去探索星际的奥秘。来，李欣。大家好，我叫李欣，我是来自思茅第四小学6年级127班的一名学生。我喜欢看书，特别是优美的古文，古文里的一首首优美的古诗让我如痴如醉，这些古诗让我阅读的乐趣倍增，做一个富有诗书气自华的人是我的愿望。李青啊，真的是饱读诗书，那在这里给我们展示一下你的诗词功底，好不好？好。来，游子吟，孟郊。慈母手中线，游子身上衣，临行密密缝，意恐迟迟归，谁言寸草心，报得三春晖。好，我们学会了古诗，不仅能够背诵它，我们还要知道其中的含义是什么。这首诗告诉我们什么了呢？这首诗告诉我们，一个游子在出门的，在即将离家的时候，他的母亲一直给他织衣服，而且是很密很密的织，就是他怕他回来的时候，因为衣服太薄而不敢回来，就一直期待他的回来。
那个孩子也一直希望用自己的努力去报答自己的母亲。那么希望我们的同学们以后呢，在远离家乡之后还要回报自己的母亲，不要忘记我们美丽的家乡。好，来。 Hello， 大家好，我是杨浩，我来自思茅第四小学六年级1308。我平时爱好广泛，其中我最喜欢读动物小说。杨浩呢，给我们介绍一下你都看过沈石溪的什么书。我看过沈石溪的特别的多的书，其中有他最著名的《狼王梦》，还有他写的科幻小说《热血洋娃》，还有《酵母院》，还有《梅里沙鹰》。其实他说的沈石溪呢，他是一位作家，可以称为是我们中国动物小说大王。同学们有看过他的书吗？都看过，也很喜欢动物，对不对？那么其中呢，他有一个最后一头战象和斑羚飞渡都被收在了我们人教版的这个课本当中，我们在高年级的时候大家就可以读到了。好了，认识完我们四小的同学，我们再来看看一小的同学。来，大家好，我叫杨志奇，我来自思茅一小四年级5班的学生。我喜欢唱歌、跳舞、弹钢琴、吹葫芦丝，但我最近喜欢唱歌，歌声带给了我快乐。我喜欢站在舞台上的感觉，把自己的快乐融入到歌声中展示出来。好，杨志奇说了喜欢站在舞台上，那今天陈怡姐给你一个机会，来站在舞台中央，把你的歌声带给我们。我要告诉大家一个秘密啊，他的唱歌达到了7级。来，开始。春天里开满了洁白的山梨花，那面清香飘成了天边的云霞，河岸边响起出征的歌声，唱歌的就是那卡秋莎。好，怎么样，杨志奇站在舞台中央的感觉告诉大家。很快乐。很快乐。你紧张吗？有一点点。有一点点，但是我完全看不出来。太棒了啊。好，谢谢杨志奇。来，下一位。嗨，大家好，我是来自思茅一小四年级5班的赵一慧。我的爱好很广泛，比如唱歌、跳舞，或是吹葫芦丝、弹钢琴。我有圆圆的眼睛，圆圆的脸蛋，他们都喜欢叫我小苹果。班上的同学总爱拿我开玩笑，说我颜值不高，形象一般，可我毫不生气，因为我自信、快乐、阳光，这可是连金子都买不到的哦。同学们为我加油吧。好，是不是我们孤儿的孩子们都会吹葫芦丝啊？对。也不是吧。也不是。那么我看看现场有多少人会吹葫芦丝，举手。哇，这还不够多啊，这一个学校都全都是葫芦丝啊。今天还带了是吧？待会儿给你展示一下啊。好，谢谢赵一慧，我们把掌声送给他。好，我们下一位可爱的卢宗耀，该你了。大家好，我是来自思茅一小5年级5班的卢宗耀。我的爱好是打架子鼓、非洲手鼓。我是个活泼可爱的小男生，平时喜欢性格奔放的人。我非常喜欢交朋友，学校里面的人几乎都是我的好朋友。哎，我问问，学校里都是他的好朋友是吗？是。卢宗耀，你先告诉大家什么是好朋友，你对好朋友的定义是什么？就是大家可以互帮互助，然后有困难的时候安慰对方，然后在平时中可以相互的开心的一起玩耍，如果犯错的话可以原谅。你们同意他的说法吗？同意。好，不错。我觉得他说的可以这样去原谅别人特别好，我们还可以在一起玩耍，对吧？对。如果可能是同学之间如果发生了一些小小的矛盾，我们不用总是揪着这个矛盾，我们可以相互化解一下，是不是？是。原谅对方，宽容对方。卢宗耀呢告诉我，他呢对云南啊每一个地方都特别熟悉，对不对？对。你告诉我，你都去过云南哪些地方？我去过云南的香格里拉、丽江、大理和昆明，还有孟连。哪个地方的风景最好最美？我觉得香格里拉的风景是最好最美的，因为那里是辽阔无垠的大草原，然后站在上面奔跑就感觉很自由，像小鸟一样的自由。那哪个地方的美食最让你难忘呢？吃过最好吃的东西在哪里？在我的老家镇原。有什么好吃的快告诉我们。我觉得我老家的镇原那个火腿特别好吃，还有香肠，然后还有猪蹄。看出来了，喜欢吃肉是不是？好，那我们接下来请张成宇做介绍。大家好，我是来自思茅第一小学6年级10班的张成宇。鹅请飞琼，化成环宇，正是我名字的由来。父母希望我拥有胸怀天下的气度，
但光有兼济天下的心是远远不够的。在日常生活中，我很注重强健我的体魄，跆拳道和骑自行车就是我的爱好。张成宇呢，是我们这个比赛当中呢是一个比较大的选手哈，年龄比较大，因为他是六年级了，所以呢今天你要带领着你的弟弟妹妹一起来比赛，有担心的地方吗？就是我只希望就是他们活泼一点，就是性格不要很内向，就是很落落大方就行了。好，你说了让他们活泼一点，我现在需要你给他们调整一下。我说几句娃语逗逗他们吧。哎，好啊，但是你要待会给我们解释一下，不然我们都听不懂啊。可以。姐姐在我们佤族里面是哦的意思。哦，那我就叫陈怡姐姐怎么说？陈怡哦哦。是这样叫吗？对，是这样叫。啊，真的？好吧。那弟弟呢？弟弟，老师，我知道姐姐怎么说，弟弟我不怎么知道。那你说你只知道姐姐，是不是你家里只有姐姐没有弟弟？这可能是不是也不能怪你？不，老师，我还知道别的，什么爸爸妈妈呀那些。啊，爸爸怎么说？更。好，回家更更你好。妈妈呢？妈。啊，妈妈。你看，我觉得妈妈呀，真的是世界所有的语言都是相通的，唯独是妈妈这个词都差不多发音，是吧？再来玩的意思是 ，Young， Young me fair， 好像外语 Young me fair， 不是，陈怡姐姐，我再说一遍好吧？好，你应该叫陈怡哦哦，我再说一遍。陈怡哦哦，我再说一遍。给你出一个这个题目吧，现在我就得考考你啊，看看你能不能这个有能力带领你的这个队伍。你用刚才的这几个词汇，娃语的词汇，爸爸妈妈姐姐出去玩了，把这个组成一个句子，完整的句子。更更更更更骂更骂哦哎更骂哦哎老师，我真不知道怎么说了，后面更骂哦哎，陈怡姐姐，我真不知道怎么说。可以这样说，好，不错不错，谢谢张成宇啊，希望你今天能够带领的队伍能够拿到我们的这个冠军，好不好？好。好，现在呢，两边的队员我们都已经认识完了，看过我们节目的人都知道，我们现场呢需要拿很多的道具，对不对？所以陈怡姐姐呢还需要两个小助手，有请我们今天的两个小助手。我们于佳先来介绍自己。大家好，我叫于佳，是来自司马四小129班的一名学生。我的兴趣有画画、看书的，因为画画教会了我冷静的思考，而读书则教会了我人生的道理。谢谢瑜伽。那么我们朱建红来做一个自我介绍。大家好，我是朱建红，我来自司马一小658，我喜欢打篮球，大家都说我是个运动型的男孩，篮球带给了我许多快乐。好，今天呢这个抬道具的任务就交给你们好吗？好，谢谢瑜伽和朱建红，谢谢你们。拿起你的手机，扫描屏幕下方二维码，关注央视少儿微信公众号，参与节目互动，了解更多精彩节目内容。我们马上要开始今天的比赛了，我们第一关呢叫做答答答。不过在这之前呢，谁先来答题，我们需要做一个小游戏，争夺优先答题权。来，小助手们，抬上我们的道具来。好，现在呢我们看到我们的道具已经抬上来了，同学们告诉我这是什么？沱茶。对，云南普洱有名的沱茶。为什么要把茶叶弄成这样呢？我得考考。方便携带走。啊，孙楚涵你来告诉我们。方便带走。方便带走。还有呢，茶叶如果散成一堆怎么样？那就叫残。不利于存放，对不对？对。嗯，好了，现在呢我需要每队派上一名队员，你们两个呢背靠背，把这个沱茶呢垒到一定的高度，我们最后呢比的是高度，谁垒得高谁就能够拿到优先答题权。来，派谁来？你们考虑一下。来，你来哈。楚涵这边呢，谁来？宗耀来哈。来，好，如果我们同学们有好的方法，先不要提示他们，等他们做完我们再考他们，好不好？好，记住啊，我说的是高度，要用不同的方法把它垒得高，你才能获得优先答题权，明白了吗？好，3、2、1开始。这个很沉的啊。不要不要把它损坏啊，这可是我们借来的哦。我刚才提示大家了，有没有更好的办法让它更高？想一想，动脑筋啊。如果是只是让你这样的话，是不是很简单？如果是这么简单的话，我还需要你们来垒吗？队
然可以帮他想想办法，商量一下，快，三个男生快帮他商量一下。他是边缘，你看他是边缘。我们在这个路边的商场呢，会看到啊，这个沱茶都是这样正常摆放的。这种节目，只要他数五秒不倒，我就算你赢。没法子，我们没法每一次都倒。再想想刚才你那个方式，我觉得还是对的，但是呢，就是要让他稳固一下啊，别让他一下掉下来。我刚才说了，不能损坏，这个茶叶很贵的。好，让他立五秒就可以了啊！一二三四五，来，时间到啊！你已经不能来了，因为人家已经完成了，而且呢，他的方式呢非常棒，对不对？来，掌声送给我们四小子，楚涵。哎呀，作为奖励呢，我给大家一个惊喜。虽然这个茶很贵，但是为了，鼓励同学们这种创新的精神，我们把这个小葫芦送给我们的四小同学们，好不好？希望你们今天呢能够成为我们今天的这个队伍中的佼佼者，好不好？好了，现在呢我们四小的同学获得了优先答题权，请听题。孙楚涵，世界杯足球赛一般四年举办一次。对的。得分。郭新成，蛇是卵生动物。对。得分。李青，我国历史上第一个中央集权的封建皇帝是秦始皇。对。得分。杨浩，嘴属于呼吸器官。嘴。对。不得分。孙楚涵，围棋棋子黑棋比白棋少。给我个答案，快点，三二一。对。不得分。郭新成，熊猫的尾巴是白色的。错。不得分。李青，从云南看太阳东升西落。三二一，得分。杨浩，西瓜是长在树上的。错。得分。孙楚涵，兔在十二生肖中排第四位。三二。对。得分。郭新成，出淤泥而不染指的是油菜花。错。得分。李青，西游记中白龙马是西海龙王的大太子。错。是三太子。得分。回答正确。来，杨浩，最后一题，孔子是儒家学派的创始人。三二一，得分。我们看看答答答当中呢，我们四小同学获得了90分。那我们来看一下，刚在这个答题过程当中哪几道题错误了？我们一起把它来回顾一下。杨浩，嘴属于呼吸器官，是错的。孙楚涵，你是不是不会下围棋？不会。不会下棋没关系，我们要知道的是什么呢？围棋的棋子黑棋比白棋怎么样？少。多。黑棋要比白棋多才是正确答案。郭新成，熊猫的尾巴是白色的，是对的吧？没见过白熊猫。没见过。我见过熊猫，当然忘了。我们可能对于熊猫的正面比较了解，对不对？对。其实它的背面，对，它的背面有个尾巴，圆圆的，是白色的。哦。这下明白了吗？哦。一小同学有没有压力呀？有。有，现在就有压力了，这才第一关哎，答答答，没关系啊，放松一下，来，该你们了。杨志奇，云南省位于我国西南部。对。得分。张英慧，折耳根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对。得分。卢宗耀，声速比光速快。错。得分。张成宇，长臂猿属于灵长类。对。三。好，得分。杨志奇，八乌是一种簧管乐器。对。得分。赵一慧，琴棋书画中的棋指的是象棋。对。不得分。卢宗耀，鲜艳的蘑菇通常可以食用。错。得分。张成宇，蜥蜴是冷血动物。三对二一，好，得分。杨志奇，芒果长在树上。对。得分。赵一慧，火烧赤壁是水浒传里的故事。对。不得分。卢宗耀，普洱咖啡是普洱的三宝之一。对。哎，得分。张成宇，最后一道题，两天有48小时。对。得分。不错啊，他们一共错了就两道题哈，我们看看是哪两道。刚才谁错了？我。赵一慧，琴棋书画中的棋指的是什么？围棋。围棋。哎，大家都知道了啊。好，还有呢，火烧赤壁是什么？三国演义里的。但是没关系，因为我们女孩子看三国看的比较少，对不对？不怪你啊。我们接下来呢，在我们的其他的这个知识当中，你要去弥补，好不好？来，我们看一下
把这个一小的分数加起来是多少分呢？100分。好，我们看看啊，在第一关结束之后呢，我们两边的分数是100对90，可以说不相上下，对不对？第一关呢，我们先让大家小试牛刀哈，看出来两队的实力都还不错，可能第一关呢大家还有所保留，那么接下来这一关呢就比较重要了。在这之前呢，我们先要课间休息一下，同学们是不是也坐累了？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个你们最喜欢的电视剧《西游记》，仔细看哦，我待会儿要有问题问大家。在哪儿呢？上前请看，那放光的就是神铁。再短些，再细些才好。哦，再短些，再细些。再短些，再细些。上仙，上仙，上仙。这是我镇海之宝，你不能拿走啊！什么？站住！老龙王，有道是一刻不防二主，再送俺老孙一副披挂吧！啊！嘿，我劝你还是把神铁给我留下。无有披挂，俺老孙就不出此门。哎呀呀呀！哎，怎么了？出什么事了？啊，怎么了？大哥来了！大哥来了！大哥，大哥，出什么事了？啊！花果山孙悟空前来索取兵器，强要去我的定海神铁。什么？仍不罢休，又要披挂赖在宫中不走啊！咱们一块动手，将他拿住。对，嘿，不行，他手中的神铁磕着就死，擦着就伤啊！哎，对不起。再说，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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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放了几百年，它叫如意金箍棒，重13500斤，要大就大，要小就小。来，带我个变脸吧。那就变个大的吧。好，听我的题目，孙悟空使用的武器是什么？这边吧，这边你来，是金箍棒，金箍棒，金箍棒。说拳，它的全称是什么？
如意金箍棒。对，如意金箍棒，谢谢你，一会儿送给你好吃的水果啊。好，还有一道题目啊，谁能告诉我如意金箍棒是孙悟空从哪个龙王那里得来的呢？好，你来，你来。东海龙王。正确吗？正确。好，一会儿送给你一个小礼物，谢谢。拿起你的手机，扫描屏幕下方二维码，关注央视少儿微信公众号，参与节目互动，了解更多精彩节目内容。好了，我们回到第二关，抢抢抢。这关呢是抢答题，大家要注意，在我说开始之后你才可以抢答，如果你提前摁了或者是答错了，要扣掉十分。来，我们准备听题了啊。我们常吃的莲藕是莲的哪个部位？选项 A 根部， B 茎部， C 果实。开始。好，这边快一点啊，四小快一点。来，谁告诉我答案？根部。根部回答错误啊！茎应该是什么？茎部。茎部。好，来扣掉十分。下一题，桃李满天下是通常用来形容 A 医生， B 老师， C 作家。开始。还没反应过来呢，你们是什么？老师。好，李青，那你饱读诗书，你告诉我桃李满天下的这个典故是什么样的，你知道吗？你了解吗？桃李满天下好像是指一个老师他的学生，应该是到了很多地方他都有他的学生。嗯，意思是对的，但是这个故事是这样，我告诉大家好不好？好，我们经常用桃李满天下来形容这个对老师职业的尊敬。那么我告诉大家，其实呢是在春秋的时期，在魏国呢有个大臣叫子至，他呢学富五车，非常有文化，所以呢有很多的学生呢都想拜在他的门下。他的这个学馆当中呢有一棵桃树和一棵李树，那么同学们呢来拜他的时候，要在这里呢在这个树下进行一个拜师礼，就像我们现在的开学典礼。那么开学典礼上，我们的校长要干嘛？讲话。对，子至呢当时就会告诉他的学生说，我希望你们呢好好学习啊，像这个李树和桃树一样，之后呢能够开花结果。后来呢我们这个子至的学生呢也是遍布全世界哈，哪儿都有。后来这个故事呢就演变为对老师这个职业的一种赞誉。不错啊，李青这个知识点补充得很好。来，我们接下来呢加上十分。来，我们下一题，火把节是以下哪个民族的传统节日？ A 哈尼族， B 傣族， C 彝族。开始。哎呀，好，这边 C 彝族。什么族？彝族。好，回答正确，加十分。这道题目我觉得他们答对呢是没问题的，因为卢宗耀也就是彝族人，对不对？还有谁还是彝族人？请举手。就是差了一点点，对不对？就是手慢了一点啊。那你告诉我们，这个火把节的时候我们要做什么呢？在一个地方烧起一堆火，以它为中心，然后围着那个火跳舞。还有什么其他的项目吗？记不得了。谁还能补充一下？大家还可以举着火把，然后大家一起狂欢，然后就是大家一起吃着东西，然后闲聊着，然后今天是一个快乐的日子。嗯，那么你们参加过火把节吗？参加过。郭新成参加过是吗？是他们说的这样吗？是，我们之前就围着那个火把一圈的在跳舞。在跳舞是吧？特别热闹是吧？嗯，就类似于我们这个汉族有这个篝火晚会的时候，也是点着这个火堆是吧，大家一起唱唱跳跳，非常的开心。好，那么接下来呢我要请上三位模特，我看见，来有请我的模特出场。彝族、傣族、佤族，站到我身边来。漂不漂亮？漂亮。好，小伙子帅啊，姑娘漂亮。现在呢我要考考大家，谁能告诉我这三位模特他们穿的是哪个民族的服装？三二一，开始。好，四小。这个粉红色是佤族服装，这个蓝色的又是傣族服装，这个的话啥服？大家不要提示啊。彝族。彝族。还弄错了。你确定吗？不敢确定。不敢确定。赶紧给你三二一，快。那杨浩你告诉我。傣族、佤族分别是。彝族、傣族、佤族，确定吗？确定。不是，这个哈尼族。
重新来，我再给你一次机会啊。哈尼族、傣族、佤族。哈尼族、傣族、佤族。我给了你三次机会啊，已经可以帮到你，帮到这个份上了。对不起，你回答错误，错了一个，错了一个。哈尼族。拉祜族服装，对吧？这个呢很明显，对不对？我们傣族这边呢是佤族，那这道题目呢他们答错了只能扣掉十分。好，那我们谢谢三位同学，谢谢你们。我们接下来这道题呢大家听好了啊，尤其是四小的同学你们要加油了，现在你们落后40分，还有机会啊，抓住机会来听题。一世连三国，一江通武林，形容的是以下哪个城市？ A. 景洪， B. 普洱， C. 玉溪。开始，我再给你听选项啊。 A. 景洪， B. 普洱， C. 玉溪。有人抢吗？好，这边做了选择啊，一小同学做了选择。景洪。景洪啊，是冒险做的答案吗？对，也不知道这个答案是什么，是吧？啊，对，为你们的冒险精神要鼓掌。但是你们犯了错，虽然有冒险但是也有风险。大家记住啊，这个著名的城市就是你们现在所在的普洱市。普洱市，没有想到是不是？没有。普洱呢连着缅甸、老挝和越南。哦，我认得这个。对，那么这个一江呢指的是什么江？澜沧江。你们要扣掉十分喽，但是我们鼓励这种冒险，对吧？勇于去尝试，虽然犯了错，但是没关系。嗯，我们还在学。好，接下来这道题呢啊，在我的描述当中随时抢答，不用等我说开始，啊，也要摁抢答器，只是不要等我说开始。好，它是一种鸟，爱吃毛虫，还没有人抢吗？他们大多数把蛋呢产在别人的鸟巢中。好，杜鹃。他回答的正确不正确呢？我们接着往下听啊。他的叫声呢有些近似布谷，他就是杜鹃鸟。好，回答正确。好，先加十分。那么杜鹃鸟还叫什么？它还有其他的名字。布谷鸟。布谷鸟。还有呢？还有一个，两个字。子规。子规。哎，这个可能我们不常听，可能在诗句当中我们可以听到子规题。这关结束之后呢，我们看到场上分数是130分，对，90分。那么接下来呢，又到了我们课间休息的时候。我们现场同学准备好，我们要来答题了。500年前，牛魔王与俺结为兄弟。是。他是牛魔王的儿子。啊啊！牛魔王的儿子。啊，对对对，论起辈儿来，还管俺叫老叔呢。嗯，啊，你老叔，那你是老叔，那我老朱就是二叔。沙师弟，那你就是三叔了。大师兄，嗯，常言说三年不上门是亲也不亲，哎，你们500年没来往了，他肯跟你认亲吗？少师弟，来，你说哪儿去了？乡里乡亲的怎么会不认呢？没准啊还跟我们备下酒席，准备待成我们呢。哎，纵然他不备酒席，谅他也不敢不放俺师父。哎，咱们快去讨还师傅吧。哎，沙师弟，哎，你还是这儿好好看着行李。哎，我也是，等我们弄来好处，回来叫你。让我去。别了，哎，师傅，咱们走。哎，待着。这边。走。哎呀。火云洞到了。这道题是红孩儿是牛魔王和谁的孩子？我找一个同学，刚才那边已经答过了。好，这边。好，这个女生。铁扇公主。铁扇公主。好，回答正确。来，我们送给她一个水果。来，下一题啊。
红孩儿在遇到孙悟空之前，他住的那个地方叫什么？好，那个男生第一个举手的，是火云洞。回答正确，你可以得到一个漂亮的水果哦。咦，这是我们的这个道具老师啊，我们的工作人员，这个用心画上去图案，希望给同学们留一个纪念，好不好？不要吃它了，留着当纪念，来送给你，谢谢。好了，现在呢，我们马上要进入的是第三关，选选选。这一关呢有四道题，我们每个同学都要参与答题，答题不重复啊。你们先听好，自己来选择一下更适合答哪道题。第一道题呢是生活类的，第二道题是动手题，第三是技巧题，第四呢是运动题。你们先商量一下，你们需要答哪个题？每道题派一名队员来参加。第一道我来。不是第一道我来。选好了吗？第一道题谁来答呢？楚涵来是吧？好，这边是楚涵。那么一小呢？谁来？卢宗耀，你来是吗？来，站到我身边，请我们的助手上道具。一共有六个鸡蛋，那旁边有一个碗，我需要你们在规定时间当中最快速的找到其中的一枚熟鸡蛋。而且呢，要把皮呢完全剥掉。好，来，三二一，开始，看谁找的最快最准的。熟蛋。快一点，你要快一点。熟蛋。快快快！来，给他们加油。呀！好，放里头。好，不错，你接着做完。哇，这个搞定了。我就说我擅长长大，就是了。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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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运气好。朱安兰，告诉我你怎么那么快又能找到一个熟的鸡蛋？简单，这样在这上面顶着。顶着怎么顶着？如果那个可以直立起来的话，就是熟蛋。熟的蛋是可以这样直着立起来的吗？不是吧？卢宗耀，你知道不知道？能吃吗？等会儿再吃，你先告诉我怎么样能快速的分辨出生鸡蛋和熟鸡蛋。最简单是摇了。我们把鸡蛋怎么样转好几圈，转几圈停下来就生鸡蛋，而熟鸡蛋呢是会怎么样一直转停不下来啊。那么我们把这十分呢加给我们第四小学同学们。yes。 来，好，熟鸡蛋奖励给你们，分下去可以分享了。好，下一道题你们是选择谁来答？我们的队长。来，李青。队长这边呢，赵玉慧来。好，来，小助手准备上道具。现在大家看到我们桌上呢一共有八杯水，那么其中七杯是半杯的，一杯是满杯的。现在我需要两位做的是什么呢？把这些水呢平均分给你的其他三位队员，变成三份一样的水分给你的三个队友，看看你要怎么去做。来，三二一，开始。你去满杯给我喝两小杯。想一想怎么能够做到这三份水是一样的。好了，完成了。水啊，三份一样的水哦。李青，你考虑一下，一样的水。一样，我想想。好，可以。把那杯大的平均倒去那里面，不要浪费水哦。不浪费。三份一样，三份都要一样哦。你这样的话，有的人喝的水多，有的人喝的水少，是不对的哦。不要浪费水，倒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哦，不然我要会扣分的哦。我们要珍惜水啊。好，注意时间啊。三份的话，多少钱？有一百不一样。他们三个人都要喝，你不能让有的人喝的多，有的人喝的少，对不对？对。我们再给他们十秒钟，来，我们一起倒数啊，十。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好，停。李青，你帮我解释一下，我的这个题目是什么意思？就是能分成三杯，每个人都能喝到一杯半，最好是每个人喝到一杯半。啊，你为什么要这么分呢？因为没有多余的杯子，只有那个七个半杯一个整杯，虽然可以分成九个半杯，但因为没有一个多余的杯子，所以先分成这样，它就是三份了。就这个李青呢，经过自己的思考之后，把我们的水呢变成了三份一杯半的水，可以达到我们的要求，对不对？我们说分成三份一样的，那么每个人喝一杯半。那么这边呢，赵一慧，你想出来更好的办法了吗？
还没有。没有。好，虽然呢，我们这个李青呢，他做到了三分一样的水，但是在这里呢，陈怡姐姐告诉你一个特别简便的方法啊，我们看怎么分。我们拿起这两个半杯的，哦，是不是很快分出了一样的水？哇哦！我们给这个四小同学再加上十分。好，谢谢谢谢你们。好，接下来这道题呢是技巧题，来， okay, 刚才你们要派谁来？杨来，杨浩这边呢？杨志奇，来，小助手上道具。好了，大家看到这里是什么？木瓜。正确应该是什么？酸木瓜。真的好酸，好酸啊！我那天尝了一下，真的好酸。拌点辣椒很好吃。拌点辣椒也还是酸，真的是吃不习惯。好，现在呢，我们这道题是考验大家什么呢？看谁在最短的时间当中把更多的木瓜，酸木瓜加到自己的这个队伍的筐中啊，就算赢。利用我们的竹竿啊，来，三二一，开始。如果中间木瓜掉在地上，那么就不算了啊，不计成绩了。看看他们怎么用，想一想怎么能够把这个木瓜加过去，调整一下。加油加油，给他们加油好不好？想一想拿的位置，你是怎么用筷子的？这样用，哇，也可以尝试啊，大家可以尝试不同的方法。最终的目的是加到酸木瓜就可以，无论你用什么办法。手不能去碰酸木瓜。我觉得他的方法是对的，对吧？他拿的这个竹竿很近，因为我没有要求大家说拿多远，所以这个位置你是可以自动调节的，对吧？那好像还是没有那个找到窍门，是不是？你觉得是不是很累？加起来，手酸。对，这个需要很大的力气，因为这边是男生，可能就要比你强一点，对吧？没关系啊，不错啊，谢谢你们。来，我们给四小加上十分。好，现在呢，剩下最后一道题啊，我们来请小助手上道具。看看最后一道题我们怎么玩。好，谢谢。哇，这个是什么？香包。这个应该叫康包。那我们现在呢，看一看这边的分数是120分，这边是130分，只有最后一道题。如果这道题呢你们答对了，会怎么样？打平了，我们就可以还要加赛。那如果呢他们赢了，本场的冠军就是他们了，所以你们要加油啊！怎么样，你们四小的同学们？有信心！一小一小，四小一小，四小一小，四小。好，一小的同学们呢？张成宇，你是队伍的灵魂人物，你要不要带领他们拿到这个冠军？要，我带他们走向胜利。好，来，掌声送给他。已经过来要抢我的枪包了，来。郭星辰，来，两个男生啊，我们怎么玩？来，台上我们的九宫格。这个康包是我们傣族的这个青年男女呢爱玩的这个丢康包游戏，这里面装的是什么？是五颜六色的谷康。那么今天呢，我们怎么玩？我们看到九宫格上呢有相应的分数，待会儿呢大家要去砸相应的分数。我们每个人呢有三次机会，轮流来投。我们先让这个分数落后的队伍来投。那么三次机会啊，三次分数加起来谁的分数高，谁就能够赢得这个游戏，明白了吗？不是这样扔啊，我是让你这样甩出去。我们丢康包是这样去丢的，明白吗？有点难啊。我们的起始位置在这条白线上，
郭星辰，我要叮嘱你一下，待会扔的时候不要打到我们的小助手啊，注意安全。你第一要选择几分？九分。来看他能不能这个扔到，一二三，开始。加油，郭星辰！哎呀，五分，好。张成宇，下一个。三分。他扔过的你就不能再扔了啊。1分。选择啊，一分，哎呀，好可惜，没有破。来下一个，出飞，最后一分。郭星辰啊，看看能不能在你这里逆转啊。郭星辰八分，哇，20分。张成宇，张成宇说好尴尬呀，最后为荣誉而战啊，1分。哇，太棒了，最高3分，好，不错，要加赛了，平局了，还有机会啊，你们真的太厉害了，尤其是四小到最后进行了逆转啊，这个由郭星辰来完成了逆转，来再次鼓励他，太棒了啊。好了，现在呢两队又重新回到了同一起跑线，最后的机会啊，各位谁能够拿到我们通往决赛的这张门票，就要看我们这道题了。现在呢，我需要你们交替的说出哺乳类动物，双方各派一名，谁来打？阿萨，学霸。好，学霸这边是学霸，这边呢，成宇，你要成为你们的担当吗？老师，我来。好，张成宇啊，姐姐，我来完成你的使命哈，来站到我身边来。待会儿呢，如果有一方答不出来，那么对方呢多答出来一个，对方即为获胜，明白了吗？你们俩谁先开始呢？哇，他先开始吧。你看我们一小真的是太棒了，我们东道主是吧，我们让客场的学校先来，对不对？好，特别棒啊。来，3、2、1，开始。拿起你的手机，扫描屏幕下方二维码，关注央视少儿微信公众号，参与节目互动，了解更多精彩节目内容。来，3、2、1，开始。马，大象，猫，金，狗，猩猩，鹿，还有狮子，那个狼，三，北极熊是吗？北极熊，这边，那羊说了没有？好，羊，牛，那个人也是哺乳动物。好聪明啊，指着我说人。来，继续，快，张成宇，3、2、1。来这边再说，再多说一个你就赢了，不许提醒，不能提醒啊。他如果想顺，长颈鹿，我已经说过鹿了，鹿和长颈鹿不是一回事啊。来接着，那水牛算吗？水牛属于牛啊，不能算。来，三，哺乳动物，2、1，你还能再说一个吗？来，我想一下，大家不要提醒啊。来，快加油！你们也想，你们俩只要谁现在说出一个，谁就赢了。他说了鸭嘴兽，猪在先是吧？那对不起了，他抢先在你之前说出了猪。也恭喜我们四毛第一小学同学呢，在我们本场获得了胜利。在这里呢，我们要感谢今天参加我们这个比赛的普洱市第一小学和第四小学同学们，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他们。也恭喜我们第一小学呢，可以进入我们最后的决赛。那么我们在这个楚涵的美丽的葫芦丝的这个音乐当中结束我们本次的比赛，我们大家一起随着他的音乐跳起来好不好？我不会跳舞。